今年来，接着，来啦！吓死我了！你干嘛？吓死我！气死我了！我问你，是不你背着我藏私房钱了？我没有，我都。你冤枉人上！呀，老公你真好，给我包那么多荔枝。我给我自己包的。你自己不会再包点儿？行吧。你拿水包的是吗？对呀、给他下水道堵，给你通一下，下水道堵了，给你通一下。通啥？给你通一下。接下来给老铁们来个空中飞人。我爱你，亲爱的姑娘，见到你心就慌张。媳妇儿啊，走，这就走了。走，快点！妈呀，好大一条蛇！我靠！我妈呀，哭了！我错了，媳妇儿，我错了。我的妈！小姨子啊，放个凳子呢。好，坐吧。姐夫，你零花钱被我姐拿走了。怎么可能？想到了吧？我晕了吗？没的嘛。同学，这过年了，我给你红包。咦，咋个这红包里头没得钱的哟？我是喊你不给我。新年快乐！瑶瑶，今天又吃面呢。但是不说你今天属实性感啊。还行吧。但是这个帽子一点也不性感，你要是拿下去的话，我的妈！你有病，你是精神病。戴上。你是精神病。这是我姐的身份证，我带你们过去看看她本人。姐，哇，你姐好漂亮哎！对呀。眼睛怎么那么大呀？嘴巴好小哦。姐夫是你啊！
又是这个手势，他绝对喜欢我。天哪，我要恋爱了！是他，又是他，他站在门口，肯定是要跟我表白的。不管了。What？